你们知道吗，在座各位，周老师这几十年就是这样子的。我的人生没有娱乐，我的很多朋友问我说你喜欢啥，我说我没有爱好，我的爱好就是赶快增加资产，买被动收入，实现财富自由。我这20多年，从我学财商那天起，我就没有停止过脚步，每天都在为这个目标奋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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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但是在现实生活当中，你们有梦想吗？你们有目标吗？很多人在没有上课之前是没有的，没有认识周老师之前，你根本都不知道什么叫财富自由。就算你知道了，你上课的时候你有心思要实现财富自由，但是一回到家怎么样，你又成为了一个迷茫的人，你又忘了你的梦想。所以写上这个游戏的第一个启示，你没梦想，你没目标，你迷茫。第二，在现实生活当中，99%的目标就是赚钱。那请问赚钱哪种方法最快？找份工作最快。所以大多数人就会到了雇员这个象限，因为找份工作赚钱是最快的，赚主动收入要比赚被动收入简单的多得多。什么叫主动收入？干就有钱嘛。但是赚被动收入太难了，必须要把企业变成自动化运营，它才有可能产生被动收入，必须要去投资，学会投资资产，它能带来现金流收入，才有被动收入。也就是赚主动收入要比赚被动收入简单的多。所以在现实生活当中，你们的聚焦点全是在赚钱上，换句话讲就是在赚主动收入上。而在游戏里，你们所有的聚焦点都在哪？都在被动收入上。在现实生活当中，你们的目标就是赚钱，怎么样赚钱最快？打工。而在游戏里，你们的目标是赚什么收入？被动收入。第三点，为什么在这个游戏里面你们能够胜出？你们刚才在那个游戏里，不管是今天还是昨天，最少有跑出来过了一次的举个手，告诉我是怎么跑出来的。刚开始没有钱，看到股票 OK4 又1块钱，赶快买，贷款都要买，买完以后啪翻了40倍，哇赚钱了，拿钱赶快去买房子，赶快买，一买房子拥有现金流收入，马上超过被动收入了，哎，财富自由了，是还是不是？一听说银行可以贷款，长田呀大地呀，赶快去贷呀，贷完以后赶快买大买卖。而且还有，你们在游戏里面，当你们看到机会的时候，你们不会放过任何一个机会，甚至你没有钱去找别人借钱，你根本没有想过我万一我投资亏了怎么办。如果是在现实生活当中，你们看到股票1块你敢买吗？你说这是不是垃圾股？我操！你看到机会你敢买吗？你会想三想四。我们佛家讲人有七大恐惧，性情名利子生死。但是我告诉我们今天在座的各位，人这辈子最大的恐惧是钱，害怕失去钱。有一个人走夜路碰到一个贼，那个贼拿了个刀把钱交出来，那个人马上就把钱全给了，这个人是富人，因为他知道老子多的是钱，给你钱买条命那值。但是有一个人就是不给，还跟歹徒搏斗，结果扑通被人捅死了，这个人肯定是个穷人。穷人爱钱超过爱自己的命，穷人不敢投资，不敢创业，不敢花钱学习。你们这辈子最大的恐惧就是这个。记住，你越害怕失去它，你就一定会失去它，这叫宇宙吸引力法则。但是在这个游戏里面，你们为什么个个都能财务自由？因为在游戏里面，你们看到这个钱的时候，你们他妈不把它当钱啊，你们都把它当纸儿啊，你们对钱毫无恐惧，你们把钱不当钱，你们把钱当成了一个让你们实现财富自由，从这个游戏里胜出的工具。这是我自己今天在你们玩游戏的时候，我随便写了几条，就你们还可以写更多，因为这个游戏的启示绝对不是这几条而已，还有 N 多启示。还是那句话，你所听到的、看到的、学到的再好都是别人的，而你自己体验到的、悟到的、生发到的才是你自己的。